你往后要不稍微倒一点吧，我把那个坐垫铺上。好了好了好了。从哪里过来？还上高速了？平路。从平路过来？你是专门跑过来还是？不是，我一直在运城待着。啊，带认证的有。你这个车只能加这个。好。就是带5080认证的，1.4T 的是吧？4升就够了。嗯。